大家好，欢迎来到我要学编织。这堂课呢，我们来学习一款颗粒边的底边织法。那么织出来呢，这个底边呢会有一点点的小颗粒状大家待会儿可以看效果。起针呢用的是长线头起针法，不会的朋友呢去看我的棒针起针法大全的第一课教的就是长线头起针法。如果找不到的话呢，可以给我留言啊。好，起针呢针数是所需针数的一半。也就是说，假如我们需要20针，那么就起10针；需要40针呢，就起20针，以此类推。比如说我现在是起了10针，那么就是我们的后面所需的针数呢，就是20针啊。好，起完针之后呢，我们来织第一行。第一针我们织正针，第二针，我们呢先穿入下方，转到下方，这样穿入，然后呢。像织正针一样拉出来一针，再将第二针织正针，以此类推。第三针也是一样，穿入下方，拉出一针，再将第三针织正针，穿入下方，拉出来一针，织正针。穿入下方，拉出来一针，织正针。每一针都是如此。穿入下方，拉出来一针，织正针。穿入下方。拉出来一针，织正针。好，最后一针大家注意啊，我们呢穿入下方，先拉出来一针，接着呢我们也是穿入这一针里面织一针正针，然后呢我们再穿入织一针纽针，就是挑后半针来织。最后一针你等于织两针，一针正针，一针纽针，这样呢我们总针数呢就到了20针啊。接着我们来看第二行，第一针我们反挑，把线绕下去，然后我们就织一行正针，全部织正针我们织过去，好，织完后这个颗粒边的效果就出来了大家看一下。那么现在我们总针数呢就是20针了，2、4、6、8、10、12、14、16、18、20那么我再往上织一段搓板针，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效果好了，织了小段大家看一下效果，就这样子的那这种小颗粒边呢，就是适合比如说我们不需要很夸张的边需要有一点点特色的这种边的情况下呢，就可以使用这样的一个小颗粒边。好了，这堂课呢就到此结束了，谢谢收看，再见。